都说呀喜欢吃硬菜，这不鳄鱼啊也跟着潮流吃起了硬菜。鳄鱼啊想把乌龟给吃进肚子里，想知道啊乌龟到底是什么味道的。可无奈的乌龟啊外壳实在是太硬了。那么鳄鱼吃乌龟能否愿望成真呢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动物的奥秘，我是大象。鳄鱼是一种比较凶猛的食肉动物，它可以吃的东西啊种类比较多，比如说鱼类、兔子、牛等等。水里、陆地上的动物几乎啊都是它们口中的食物。不过鳄鱼一般来说呀是不吃乌龟的，因为乌龟的壳啊比较硬，再加上乌龟身上啊散发着一种气味，这种气味啊是鳄鱼啊不感兴趣的。但是啊世界上的事啊什么都不是绝对的，就有那么一只鳄鱼重口味，就想尝尝乌龟是什么滋味呢。视频中这只鳄鱼嘴里呀含着一只乌龟，乌龟呀也很纳闷，毕竟啊谁也不忍心呐去真的伤害一只乌龟。据说呀乌龟的壳硬是他们的老祖宗啊流传下来的至宝。乌龟的外壳与脊柱的胸骨和肋骨相融合的，分为背甲和腹甲，主要成分呢有碳酸钙和骨胶原，与骨骼极为相似，它们结合在一起啊形成坚硬的甲板。这样的结构啊既保护了乌龟柔软的躯体，又保护了它重要的器官。那么这么坚硬的外壳，这只鳄鱼啊真的能咬动吗？此时的鳄鱼啊明显变得焦躁了，试图啊把嘴啊张得最大，然后啊利用自己的咬合力碾碎乌龟，不再祈祷鳄鱼啊放过自己。其实啊有一些鳄鱼啊是可以吃乌龟的，不过呀也是比较费劲的。我们都知道啊鳄鱼的咬合力啊是非常的强的，尤其是啊湾鳄，它们是鳄鱼中啊体型最大的，咬合力也是最强的。不过呀像有些鳄鱼的咬合力啊是比较弱的，像视频里的这只鳄鱼就只能将乌龟啊含在嘴里。但是啊在尝试无数次之后，鳄鱼啊还没有放弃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老铁们，你们说鳄鱼最后能否吃到乌龟呢？欢迎在评论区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